又到了一车快递，好多样品到了。盐津铺子的鳕鱼肠量超级大啊，价格低到你想象不到啊！19块9的这个不锈钢盆到了啊，带有刻度线的，19块9 3个。我给大家拍一下。那天有姐妹说让我们找点这个文具啊笔，我们找的价格超级实惠，我们已经测过了，非常好用。这么多的，大家来直播间里看一下我们这个什么价格。然后是晨光的大品牌，还有今天测李海龙麻辣烫，大主播都带的特别爆，真材实料。哇，这个小饼干好。然后日式小饼干，大家知道这个日式小饼干之前有多贵啊？之前的话那个一包的话几10块钱，我们这么多的，我记得是9块9啊。我试一下。好吃。我们卖的那个盐津铺子的辣炉礼包非常受欢迎，我们就找了3只松鼠的，直接给大家来70包，全是那个爆款的那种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价格应该是19块9这样一大包，70包。腊八蒜我们也在测了，大家稍等一下啊。馍片也在测了，找了一个垃圾袋，75只，质量非常好啊，9块9。这个我们量不多，大家来我们直播间里冲。一次性手套，这个一次性手套加厚型的，特别耐用，透明色的，小胖戴着啊，就这样子的，吃虾尾啊，干那个家务活可以用，保护手的。然后厨房料理、露营、烧烤、食品加工、美容美发、宠物清理、居家清洁都可以用。哇，这么多的！这么多的几十个有啊！一盒里面有这样几10个。哇，这么多的。然后我们是4盒9块9包邮的。这一盒相当于2块钱，这么多的。你来直播间里冲啊！测试一下质量。想带很久的那个香菇酱。超级爆款香菇酱啊 ，Good Luck 香菇鲜酱，净含量80克，产地是湖北。我们给大家测一下这个包装，挺洋气的。这么多。等一下我对焦，这么多的。8、9、10罐。10罐。就你这一罐，你打开吃的时候，你看它有盖子。还有盖子勺子。桥头的火锅底料也到了啊，我们带了已经1年多了啊，之前带的就是桥头的。我们吃了所有的品牌火锅底料都吃过，桥头这个特别香。我们带了2种火锅底料，一种是加鲜锅的那种，味道淡一点，这个是更辣一点的。那个10块是15块钱，这个稍微贵一点啊，因为它用的料比较重一些。可以做火锅，可以烧菜、炒菜、冒菜、面食。正宗的重庆牛油火锅底料，特别香。买火锅底料，你相信我们真的所有火锅底料都吃过的。这个醋粉最近有活动，然后之前是7包，多送大家1包啊。醋粉超级好吃，这3种口味，蒜香味的，还有这个麻辣味的，还有这个麻酱味的。这是宝鸡当地的一个特产，就是凉皮的一种，制作特别简单。发酵醋的残渣五谷，把那个五谷洗一遍，然后沉淀出来的那个淀粉跟面粉混合蒸出来的凉皮儿，蒸出来是这样子的，特别好吃，特别香，真的特别好吃。还有新疆的红枣，我们也在测啊，这个是好想你的大品牌的新疆红枣，这么一大包，你看这个品质很不错。小胖之前就吃过这个品牌的啊，严选红枣，新疆红枣清洗多重清洗，11道工序，层层把关。核心产区拥有超2000株的什么古枣树，配料表非常干净的，新疆阿克苏产的大品牌，价格超级实惠啊！价格实惠到你不敢想象。给大家选了一个芥末味的夏威夷果，特别好吃。小胖跟彤彤在家里都喜欢吃这个，这么一大包。大家来直播间看我们的价格啊，放到外面卖你几10块钱的。我们大家前年直播的时候就一直说想给大家带那个云南的鲜花饼，因为我大学是在云南上的啊，那边的鲜花饼真的好吃，给大家找了。然后我们先测一下，这个是那个
鲜花饼的那个销量的天花板啊。我们还会测2到3个这个品牌啊。哎，这种包装还挺好的，挺洋气的。我看一下，本企业通过质量体系 ISO 9001 HACCP 质量体系的，有10个300克，包装挺好看的哈。产自于云南昆明的，我上学的地方。我之前上学的时候就吃过这个鲜花饼。云南的鲜花饼就是天花板了已经。我们今天是简单的开箱一下，后面给大家拍那个我们体验的视频啊。